今天养的这两只小鸟已经整整5天了，它非常紧张。喂食的时候，我们得给它放在这里面，看，厉害吧？看着都好像要跳出来了一样。这是一个泡沫箱子，那只往地上一放，它张嘴着。这一只好像要野一点，性子要烈一点，它往出撞。它也张嘴了，我还没给它准备食物，现在去给它们拿点吃的过来。先给这个喂点。这一只还想着跑，这只天生的性子要烈一些。来，吃不吃？还是吃的。放在那个保温盒里面，你就感觉它特别温顺。但是你往出一拿之后，它就乱撞乱飞。它现在已经能跳这么高了，估计明天这个泡沫箱就关不住了。这是刚刚我随手捡的一个泡沫箱，看起来还有点脏，长得太快了。好像有点大。张嘴。拿出来之后，它对我还是挺抗拒的。我给它吃，它还不吃。在保温盒里面，它吃的就非常快，大口大口的吃。这只张嘴吃的，它这是吃的第2条。吞下去了。能站在手上了这。他给下面那只鸟看着。站在手上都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好了，喜欢这2只小鸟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持续更新它们的成长情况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